养老，对吧？前些日子，前几个月，对吧？我们接待一个老师，他这个养了几头猪，养了一头牛，我当时还对他有想法，是这个人，先救人呢，固然我们，对吧？有这个理念。但是他先救了动物，也不能说他就错了，对吧？他只要他自己愿意，他不去伤害别人，那他做了就做了呗。但是这样的事，要做的事实实在在太多，对吧？当然，你今天也不能听说了，好，那我也买头牛来养，对吧？你不一定这样效仿，因为面临的问题很多，因为城市里他不允许你养啊。对吧？你养了也很麻烦，这院里头别人放了一些大公鸡，对吧？我看没一个活的，都没了，兔子没了，对吧？都让别人给捉去了，对吧？所以这个环境呢，不适合他们生存，对吧？那么现在那个这个院里的流浪猫太多了，我们不知道从哪来的，对吧？原来我们感慨是这个猫啊，这个不抓老鼠，现在我们看到了那个大猫领着一堆小猫去抓老鼠，而且确实看到了。但是同时我们也看到了这个大猫领着一帮小猫在抓鸟，啊，这个没办法，对吧？而且我们的信徒呢，因为善良，就是不断的去撒那米啊，去喂那鸟，最后呢，让那个鸟呢越来越没有生存能力了，怎么样呢？那猫过来都束手待毙，都一个被咬死了，所以现在鸟越来越少，对吧？我们也要意识到，可能在冬天，在下雪的季节，你确实需要喂它，它没有办法生存。可是你平时你也喂它，请问它还劳动吗？它还自己生存吗？没有能力了，对吧？所以我们解决不了。解决不了这种现状。我曾经感慨过，我看到一只猫抓到一只大鸟的时候，我遇到了，我很矛盾，但是我还是把那猫撵走了，对吧？但是猫肯定对我有意见，你凭什么，对吧？我要吃它，你凭什么打扰我吃它，对吧？可是那个鸟肯定会感谢我，我们是很矛盾的。说自然界那些规律你没有办法完全改变，但我们总要改变一下我们自己，对吗？现代素食风气兴盛，素食不仅仅有益健康，而且还可以长养我们的慈悲心。慈悲心就是不忍众生苦的心，那慈悲不忍呢，所以不忍吃，不忍伤害，对吧？我在这个生活报中看到一则消息，这个素食的污染啊，农药污染残留是最低的，就是一，而肉蛋和奶是六点几，肉呢14，所以吃素还是比较安全的。不仅仅它的农药残留量少，我们的心理心安理得，没有副作用，对吧？我想那是最好的养生，对吧？所以素食有益于我们的心理健康、身体健康，对吧？平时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偶然不小心的被割伤或者烫伤手指，既感觉到非常的痛苦，然而有些人却为了一己口腹之欲，杀鸡、拔毛、宰猪、杀牛、活鱼生吃，对吧？这样的事太多，对吧？而且到饭店里要什么专要活鱼，在此之时可曾感到他们垂死之际那种痛苦、那种挣扎，你感觉到了吗？如果你感觉到了，你还会忍心吗？对吧？所谓一指那佛汤，浑身筋欲裂，对吧？这个我们那个指头啊，去碰那个汤，对吧？
碰到那个烧开那个汤，对吧？我们浑身都痛得不得了，对吧？一针刺脊肉，遍体如刀割，对吧？那个针刺到你身上，你自己就痛苦啊，对吧？鱼死向人哀啊，鸡死临刀泣，对吧？鱼死怎么向人哭？那你看不着啊，你不理解，对吧？鸡死这个临刀泣啊，他也会哭泣，他也有感情，他也会恐惧，对吧？哀泣各分明啊，听者自不识，对吧？他们明明都是痛苦，都是恐惧的，可是你不认识而已，难道不是吗？对吧？我们抓了一只鸟，那个鸟在我们的手里，它会挣扎，对吧？最后它发现我们对它没有恶意，它会安然下来，安静下来。但是无论如何，它不属于我这个手里，它应该属于天空，属于大地，我们还是要放它。如果你喜欢什么动物，那我觉得你不一定非得要拥有。所以我对养动物的人，我不是欣赏的。真正的喜欢不一定拥有，因为你总有你侍奉不到的时候，总有它生老病死的时候，所以你的情绪、你的感情总是要被其所折磨。所以我们的菩萨戒里面不可以养这些，当然社会人养了，我们也没有办法，对吧？只能管好我们自己。像养宠物也是现代人的时尚，然而所谓人在牢狱终日愁夕，对吧？在牢狱终日愁夕，哀叹呐、伤感呐、对吧？鸟在樊笼终日悲鸣，那鸟在那个笼子里，它就不愿意在笼子里，它就叫啊，它就拼命的折腾，它想飞出去，对吧？临此哀音，凄入心脾，对吧？我们如果能够灵敏这些声音，我们就会怎么样？就会觉得，哎呀，它伤我们的心呐、对吧？何如放舌，任彼高飞？何必不把它放出去呢？让它自由自在的飞呢？对吧？那我们为什么要这样呢？那现在也有一个问题，我们去，对吧？我们在那个书餐馆经常看到有一些人诱惑我们的佛教徒，对吧？然后呢，买些你弄些鸟卖给我们，我们很多人就买，没有买卖就没有杀戮，这话是非常有意义的。所以我希望我们的佛教徒不要去买，没有买卖就没有杀戮，就没有会捕捉。但是我们都傻，都算不了这个大账，所以你越买他逮的越多。我告诉你，你今天买了，你看第二天他还来卖了，他一看有市场啊，好啊，他逮得更欢了，你不觉得是吗？所以你今天不买，你今天没有救这些动物，那他就不逮了，他卖不出去，对吧？那有人说了，哎，你不买他还买呢，对吧？那让他们买吧。如果我们佛教徒没有这样的智慧，那我觉得真的很悲哀，对吧？不是我们麻木，越鼓励越麻烦。尤其我们今天放生都很悲哀，每年一次放生，最后的多少是都定的，有的是到市场临时买的，有的是定的，定的你给我弄多少，他就给你打折，打完了他给你送来，对吧？这放生还有意义吗？没有意义，就等于放着玩啊，非常残忍的放着玩，对吧？所以我们不认为放生是爱护生命的唯一途径，放生的环境是越来越怎么越狭隘。所以古德说，你放生不要放在水库里，不要放在养鱼池里，你放在那里就等于你后患无穷，你等于你又变相的去杀戮它，对吧？难道不是？我这些东西我们是要考虑的，因为我们是佛教徒，不是说我救他一时，你要去考虑他的未来，那这个才叫长远呢，想得长远呢，对吧？
小雀关在牢笼里，形同囚犯，如此虐待动物，亦不符合护生之道，对吧？我记得，可能国家有一个法令，最近我可能意识到了，那个可能注意到了，大家可能也注意到了吧？不允许用动物来表演，就是六个月以后不允许动物表演，恐怕做不到。我不是说我悲观，但我特别现实，恐怕做不到，对吧？因为人们愿意看动物表演，对吧？我们就看那个动物去叼钱去，那不都人训练的吗？那大象跑到那西双版纳，那大象都知道那五块的和十块的有什么区别，他满的拿来了之后就换香蕉去，他知道做买卖，对吧？他恐怕是做不到，我们不乐观，对吧？因此不虐待动物也就是护生，比如不倒蹄鸡鸭，不鞭带牛马，不弹射鸟雀，不垂钓鱼虾等，这都是修行啊，这都是修行，慈悲心的培养，对吧？只是我们现代的社会钓鱼钓虾到处林立，有的人虽然呢醉翁之意不在酒啊，纯粹以垂钓为乐，他钓完了之后他再放回去，请问那不是一种摧残吗？很可怕，对吧？有的人说我学佛，那你学佛为什么还钓鱼呢？你不要钓鱼啊，学佛就不要钓鱼，别人钓我们管不了，但是你不要钓啊，你要钓你就有问题啊，你的快乐是建立这些动物的痛苦之上，你的快乐不是快乐，是有后遗症的，对吧？你将来的果报也很麻烦，对吧？我们如果相信因果，就不要这样去摧残这些生命，对吧？如此诱杀弱小，把痛苦加注在其他生命之上，又何乐之有呢？所以我们要扪心自问，对吧？我们今天的快乐是真的快乐吗？不是真的快乐，是麻醉自己蒙蔽自己的一种快乐，比如打牌，比如喝酒，比如钓鱼，比如杀生，这些东西不是真的快乐，不坦荡，不理直气壮。虽然有人说哎，我就是理直气壮，对吧？那我们也没有办法，因为我们是佛教徒，我们不要去跟人家声嘶力竭的喊，对吧？说服不了别人就要说服自己，对吧？我说服不了你，我说服我自己好了，你不要去跟这样的人去计较，对吧？灭人大事啊，我那天我接待一个南岗和那个赵源的一个人大代表团，我告诉他们灭人大事，他变成鬼，那变成鬼的样子，他是观世音菩萨，你们一定要注意到一个问题，为什么他要变成鬼的样子来度鬼呢？毫无疑问，当人说人话，当鬼说鬼话，对吧？你当鬼说人话听不懂，当人说鬼话那不行，所以我们要清楚这一点，对吧？其实不杀生之外，还应当积极的去护生，护生最大的意义就是放人一条生路，要给人方便，不要苛求，给人家救济，给人家离苦，给人家善因好缘，对吧？铸成别人的好事也是放生，我给人机会，我话到嘴边我少说一句也是啊，我也需要去考虑，需要去反省，不能太刻薄，不能太这个要求，你怎么办呢？请问这十个手指头他一边齐吗？
它不骑呀、啊，不骑我们把它剁骑，剁骑的结果是没用了，痛苦啊，对吧？根本就不能骑，骑不了啊，你不能给咬掉一根儿，不行，对吧？怎么办呢？随缘吧，每一个指头发挥它每一个指头的作用，那不是很好吗？对吧？那人呢，掉过头来，我们讲的都不一样，年龄不一样，位置不一样，又何必都一样呢？包容吧，包容，换位思考吧，这也是互生啊，这也是爱惜生命，对吧？这也是慈悲心的培养，这也是修行，对吧？我们能够做这些事，也就是放生，也就是护生，也就是修行，也才是对我们生命，对一切生命的尊重。那么你尊重了别人，别人也尊重你，对吧？你有没有看见，对吧？当你尊重别人的时候，别人不会不尊重你。当我们不尊重别人的时候，希望别人尊重自己，那绝对是勉强的。虽然我从不期望，但我们也没有理由去刺激别人、伤害别人，所以还是要尊重别人，还是尽可能的去爱护别人，维护别人的生命的尊严，做人的尊严，尽可能。虽然我做的不好，但我们还是要提倡这样做。如果我们不这样做，那我们的修行就是苍白的，没有说服力的，就是说一套做一套，对吧？所以我们得言行一致，离脚踏实地的去做，如此才有自我生命的尊严，所以你才会被尊重，你才不会被杀生，你才会怎么样啊？在积累善根、福德、因缘，对吧？爱护生命就是这样，爱护生命、爱护动物、爱护别人，对吧？就是爱护自己。在利他中完成自利，这个辩证法大家一定要记住，不然的话你只顾自己，我管你别人什么感受，我全然不顾。我告诉你，全然不顾的人，我告诉你，连儒家思想的人你都没有做到。人，这个人是两个人，是更多的人，你考虑过别人吗？你没有考虑别人，你算什么佛教徒？你就考虑自己，按照你的标准，你的标准是什么？是绝对的吗？是真理吗？不是。如果不是的话，那我们为什么要苛求？为什么要强求？对吧？如果我们不再苛求了，不再强求了，那我们的心量就大了，我们的世界就大了，那我们的功德那当然就大了，对吧？否则小肚鸡肠，不容许别人，别人谁容许我们呢？所以我希望大家风物长宜，放眼量，站得更高，看得更远，心量更大，能够心包太虚，量周杀尽，这样的话，对吧？我们就会化解烦恼，尊重别人，尊重生命，利益自己，对吧？才能解脱啊，功德啊，功德无量啊，对吧？那个时候一定会解脱，一定会自在，一定会有我们信仰的尊严。